苗栗县苗栗市新英里桐花森林步道这几年因为缺乏维护，几乎都荒废了。那么猫里休闲农业区重振景点的风貌，和市公所合作，投入了人力来整理，又恢复了往日人气。这处秘境呢，除了周边的风貌原始之外，茂密竹林也成为景观特色。 走进步道两侧有竹林桐花树，苗栗市新英里桐花森林步道在猫里休区市公所的合作下恢复风采。有几年的时间就是比较没有，就是比较没有整理，然后变成游客或者是运动健行的就是那个市民他没有办法走进来，没有就蛮可惜的。所以我们在去年就猫里休区成立之后，那去年我们开始执行休区执行计划，那我们也跟公所就是讨论，就是说。 这么棒的一个地方，那我们是不是可以透过我们执行计划里面有一些经费可以来协助，就是说公所这边有，就是说我们在执行计划里面，公所跟休区都有各有一部分的经费可以去做执行休区的一些建设。桐花森林步道算是苗栗市后山秘境，全长约980公尺。先前因为缺乏整理，杂草倒下的竹子将步道淹没。猫里休区总动员花了2个多月整理，除了5月的桐花季可以期待，茂密的竹林也成为景观亮点。这边是桐花森林步道这样，它全长980公尺，它的源头是在电台道，那尾端的话会到英台牧场生态园区。 之后会接到养鸟坑道，所以它可以从电台道进来桐花森林步道之后到养鸟坑道，然后再绕回去那个小绿市这边，它是一个环状的，是市民非常好的一个健行的一个运动路线。 不到1公里的步道，坡度缓，大人小孩都适可享受。只要到后山秘境，就能够远离尘嚣，享受大自然。